我先测试麦一下，有麦的有声音的，给我一个爱心或者是拉一下，因为我要确定一下有没有声音。OK， 来，诶，怎么我没有看到我的 live 了？难道我进错 live？ 哦，有了，有声音吗？有声音吗？给我有声音，确定有声音，给我一个笑脸或者赖先。今天这辆 i8 真的是够力啊！或者是这里有朋友喜欢 i8 了，或者有打算买电车的，一定要进来看，帮我带去所有的电车。电车啊 ，hybrid 啊，主要还是电车啦，因为这辆是有 model 的，有 e model、electric model， 你们看到的就是 electric model。然后这辆车是 EME 有问题，可是必须要下整个才能拆得到它的 EME 的 AC/DC， 不然没有办法，真的没有办法去修这个东西啊。EME 我已经拆出来，再打散着。OK。一定要帮我下，老板好，有声音吗？声音 OK 吗？我还没有去听声音哦。声音一切正常吗？这个拆了1天半 ，OK， 拆了1天半就是要出一个 EME 吧，拆了1天半 ，OK， 真的不是开玩笑啊，够力 ，OK， 然后一定要帮我带所有买电车的。OK， 今天会讲比较详细在电车或者是 electric model 了，因为这个是未来的趋势哦。OK， 未来的趋势，然后很多人就很想了解到底它是怎样的工作，怎样的原理。OK， 一定要带进来先。OK， 不然的话，我希望更多人知道，其实纯电动 ，OK， 所谓的纯电动或者是这个不是纯电动啦，这个还算是 hybrid 啦，可是它已经有 e model 了 ，OK， 这个就是 e model， 就是 electric model， 它还是我觉得还复杂过就是 engine， 就是 gasoline engine 哦，或者是 diesel engine 哦，真的是很复杂，还复杂过那个 engine。OK， 来。BEV 啊，声音 OK 啊，又搞 BMW 电车啊，这个 i8 应该是在网络上面应该是我第一个开直播了 ，OK。然后马来西亚不懂是多少个修过，我就不懂。可是这个是 EME 坏 ，OK，EME 的问题 ，OK。来 ，i8 有人喜欢 i8 吗？就是跑车级 ，OK， 跑车级最便宜入门级的 i8， 可以讲是入门级的超跑 ，OK， 入门级的超跑。这辆车我其实是蛮喜欢的，因为我驾过它，这辆车一开始的时候我驾过它，我觉得它的那个 response 太好了，因为你听好啊，普通的超跑 ，OK， 最少应该要过2个 million 或者是才能。0-1才有机会赢它0到100哦，它应该是王者，因为它0-1下去就是0到100啊，应该是没有人能赢它，因为它一踩下去就400匹，所以就是因为这粒摩托 ，OK， 就是因为这粒摩托一踩就400，正常的超跑不是纯电动啦，不要讲纯电动的，这种超跑是走engine 的，要起步赢它是有一点困难，因为你超跑起步不能0到100就直接400匹哦，这个是。从0开始哦，就已经是400哦 ，OK， 直接踩就是400匹哦，要赢它起步是有点难哦。OK， 我先看一下你们后面，我不插落袋，只插车架 ，OK。然后对我这辆车来讲，其实我蛮喜欢，是因为又便宜 ，OK， 它落袋又便宜 ，CC 又低嘛 ，OK。其实这辆车也不贵啊，现在不贵啊 ，OK。我不要讲新车啦，新车真的亏到妈妈都不认得 ，OK。可是这辆车真的值得买，这么我讲值得买，因为便宜，主要是现在真的很便宜。OK， 内燃机啊，对，内燃机，就算是超跑，我们讲马也好，牛也好 ，OK，
还有一个就是迈凯伦也好，0到01啦 ，OK， 01要赢这辆车没有那么简单，除非他那辆车已经有像 Koenigsegg 或者是现在的法拉利新车全部已经有这个 E model 了，才有机会跟他抗衡哦。可是那些都是过2个 million 以上了 ，OK， 因为这个就是这个 E model 的关系，所以说它就01超级快 ，OK， 真的是超级快，我只能这样子讲。0到100米啦，0到100米直接400匹，基本上是这样子的价钱没有对手 ，OK， 这样子的价钱真的是没有对手。可是记得你一定要开 Sport Plus 啊，一定要开 Sport Plus。OK， 来，然后我给大家看一下，可能很多人没有看过什么叫做，我靠近一点哦，什么叫做 electric model 哦。OK， 来，靠近一点 ，OK， 你们可以看到的，这个就是 E model， 就是它的一踩下去就400匹的 model，OK， 这个 E model， 然后你可以看到这个 ，OK， 这个就是它的混合 hybrid battery，OK， 就是它的hybrid battery， 看得到吗？我这样子指啊，这个就是 hybrid battery， 看到吗？很长了 ，OK， 很长了，差不多半辆车了 ，OK， 差不多半辆车，这个就是它的 hybrid battery， 然后这个是它 E model，OK， 然后它的 ACDC 我已经在我 official 就是在这边 ，ACDC 我拆掉了，所谓的 ACDC 就是charge 电 charge 大电 ，OK， charge 大电，然后去 charge 那个 hybrid battery，OK， 可是 ACDC 要解剖的，一定要帮我带朋友进来，给我多一点 like， 给我多一点笑脸 ，OK， 一定要给我多一点，这样子我才有动力嘛 ，OK， 这样子我才有动力去一直开直播 ，OK， 来啊，我只差车架，老板这辆车什么坏啊 ？OK， 这辆车是不能启动，就是 start 不到。然后你们看到我在这里面哦，看到很多 wire 哦。我所谓的很复杂，是因为它的 wire 真的是特别多。你看到它的 wire 啊 ，fuse box 啊这些，怎么会这样多 wire？ 其实很多人误解了。E model 就是 electric model 啦，容易明白一点啦，就是这 electric model 啊，就是一粒马达就可以工作了。其实不是那么简单哦，很多人已经误会了。不需要内燃机。有一粒马达就可以工作了，这样子我就不需要很多的那些保养。其实大家都错了 ，OK， 其实大家都错了。等下我会跟你们讲这么错 ，OK。光辉站这辆车是它的 EME 或者是 ACDC， 主要是charge大电的那个去给 hybrid battery charge hybrid battery 的那个有问题，所以说已经启动不了 ，start 不了车。然后或者是你早一天看我的 post， 我有 post 那个。怎样去放 N， 不然的话你没有办法推这辆车 ，OK？ 你想看它这边有个 E model， 你要放 N， 压箱那边要放 N， 你还有机会推 ，OK？ 压箱跟 engine 都在后面，等一下我会一次过讲。或者有人很有兴趣这辆车，也可以帮我带它进来。主要是我开这个直播是想给大家知道，现在的纯电车也好 ，OK？ 纯电车就是一个马达 ，OK？ 我们讲马达啦，容易一点哦，就是一个马达。你真的以为就是靠一个马达那辆车就已经工作了吗？其实很多东西要辅助这粒马达 ，OK？ 要辅助这粒马达，听好啊！可能分分钟只是一个水泵会导致到你的车有问题 ，OK？ 有问题 ，OK？ 我现在直接给你们看，等下我直接拿着电话了啊，直接这样子可以跟大家讲，会比较容易一点 ，OK？ 来，我先给你们大家看啊。OK， 我就不放 stand 了，我就近距离的给大家看一下。我直接开买灯 ，OK， 这个是 E model，OK， 他叫你不要放手外面来电死去啊 ，OK， 有一个电 ，OK， 这个也是靠就是 EME 或者是 ACDC， 就是必须要把它拆掉，这个壳必须要拆，然后才能把那个 EME 拿出来。可是这样已经装掉了 ，OK。然后它其实3条 wire 在里面，还有3个电在里面，然后2个 wire 在里面，然后这个就是所谓的 E model， 近距离给大家看一下 ，OK， 近距离给大家看一下所谓的 E model，OK， 来，然后这辆车讲是很容易哦，要拆真的是死人哦，
讲是一粒摩托罢了嘛，拆下来我拆了1天半 ，OK， 真的是拆了1天半。然后你看它其实就是一个摩托，一个 EME 在这边罢了啊，这样多 wire，OK， 你看到 wire 吗？我不懂多少个 socket 头，多少超 wire 了，就是这样多。还有下面哦，不要看少了哦，还有下面哦。就是一个摩托啊，讲是很容易哦，大家可能觉得很简单，就是一个摩托就已经工作了，就已经完胜那个 gasoline 的 engine 或者是内燃机哦。其实大家错了，你想看这边有多少超 wire， 多少超 socket 头，就是有多少个 component 啊，不要开玩笑啊，它需要这些东西来辅助它，其中一个有问题，真的是跑路啊 ，OK。然后这辆车是为什么我讲值得买？现在我不懂，有人帮我查一下，现在这辆 IA 多少钱 ？OK， 我不懂现在二手多少钱，我估计应该不会超过这个400千啊 ，OK， 我估计不会超过啦。然后这个纯 carbon，OK， 超跑的设计，透气版纯 carbon，OK， 整辆车碳纤维 ，OK， 这辆车做到来多少钱啊？400到600啊，差不多样子啦 ，OK。这辆车我要跟，等一下我会跟车主讲，其实要注意的什么东西，等一下我会一次过跟他讲，也顺便在直播跟你们讲 ，OK， 就是最重要了，你看它这样多超 wire 嘛 ，OK，same as i3 啊 ，OK， 其实是差不多啦 ，OK， 讲是一个 model，OK， 然后它的 EME 就是在这里 ，OK， 这样子，OK， 给大家看一下，近距离。哦，这样子可以看到 ，EME 里面有3个大电 ，OK， 3个大电，然后2个 socket 头 ，OK， 这有2个 socket 头在这里面 ，OK， 2个 socket 头，看到吗？一个白色的，然后一个蓝色的 ，EME 就是在这里。我叫乌龟壳啦 ，OK， 我叫乌龟壳。其实这辆车难拆，主要是因为它很窄 ，OK， 真的很窄，超跑设计嘛 ，OK， 然后重点来了啊，超跑设计啊。真的很窄，我要跟大家讲哦，记得以后肯定会电车的世界 ，OK， 就是 electric 的世界 ，electric car 的世界，这些马达、这些水泵真的不要省。如果它一停 ，OK， 它没有工作、没有供水，去散热 ，OK， 去散热，看到吗？这边有个散热给这个 e-motor，OK， 还有一个我拆掉了 EME 也是有那个。它那个散热器哦，就是靠这粒水泵哦，这粒水泵一停 ，OK， 帮我 share 多一点纯电车 electric car hybrid， 帮我 share 多一点 group 哦，这个一停，你的 e-motor 跟你的那个AC/DC 等着完蛋 ，OK， 因为这粒泵导致到很多问题，所以说我建议车主一定要换掉它。其实不是这辆 i8吧，所有的电车。都是靠这个摩托去供它coolant，就是散热 ，OK。当然它有自己的一个所谓的cooler，OK。这个cooler就是给这个 e-motor 跟那个 EME，OK，AC/DC， 然后这是 engine 的散热器啦 ，OK，radiator 啦，所谓的 radiator，OK。然后真的不要去省啊，你看啦，这边有一个 air pump，OK， 然后再来就是这类东西。这里是它的 heater，OK， 也是 electric 的 heater， 我们叫它 heater pump 啦 ，OK，heater pump，heater pump 它还是有自己的cooler啊 ，OK， 还是有自己的cooler啊。这么样子讲啊，你看这里，看它上面嘛，上面有一粒cooler ，OK， 也是一个水泵 ，OK， 这个水泵停，这个东西肯定完蛋 ，OK， 这类东西不便宜啊，5000多罢了 ，OK， 5000多。这个停，这个完蛋 ，OK， 这个 heater 棒完蛋，真的是很多有关系了。然后你看这边还有一个 heater 的那个水喉 ，OK， 就是 heater 的水喉全部拎在一起 ，OK， 全部拎在一起。这辆车修起来啊，我估计最少4万了 ，OK， 最少4万到5万，看它要先避免先保养还是怎样啦。可是一般我会一次过讲完。不然的话有事情起来啊，你想看要拆这粒泵 ，OK， 可能你们觉得拆这粒泵很简单，可是你看它上面已经是很窄啊，所以说拆这个摩托啊，拆1天半了，要拆1天半，真的很窄。然后这里摩托在下面
如果它这个摩托一停，你又在 highway， 你那个摩托跟 AC/DC 肯定完蛋了，因为单单靠这个去吹它，而且一定要跑着才能吹冷这个cooler哦，还是要这个摩托哦，一定要换哦，这个 water pump 一定要换哦。驾车容易修车难啊，真的是死人啊！讲是一粒摩托吧，哎呀，这样帮我拆那摩托下来，这样拆这摩托下来讲很简单啊，拆了1天半 ，OK， 真的是拆了1天半。装的话，我估计要2-3天啊 ，OK。I still cheapest to maintenance 啊，什么是 ICE 啊？你们家说放太够力啊，等一下没有人懂啊。OK，4万到5万可以买一辆新车。你知道这个 EME 这类东西新的过百千 ，guarantee 马来西亚没有货，因为差不多要停产了。OK， 这辆车要停产了啊，已经是停产了，不是差不多是已经是停产了。这个 EME 过百千，然后啊，我拆掉了，我在里面，等一下我会给你们看。然后这个因为很多东西生锈嘛，然后我就用6嘎的。你看啊，很多人觉得这么 color 贵哦 ，OK， 这么 color 贵哦 ，OK， 主要是我们修的都是比较K 一点哦，还有一个就是我们用的都是好的，连 anti-rust， 简称 anti-rust 啊，其实它不是 anti-rust 啊，它是 universal 的 lubricant 哦。就方便我们 automotive 或者 industry use， 方便我们去拆那些已经生锈了的东西。OK， 这些东西省不了 ，OK， 真的省不了，因为真的太麻烦了。马力要啊，苗面其实买辆 i8， 今天就解剖 i8 给你们看。OK， 还有一个东西跟大家讲了哦，我这边走过去哦，顺便跟大家讲一下哦，因为太多了。我刚才也是跟阿江讲，哎，这个 water pump， 哎，这个 compressor 很简单，看得到，应该很容易拆。这个 compressor 拆了半天，这个 compressor 拆了半天，这个也是走电了，就是你看啊，这个是它的大电 ，OK， 大电的 socket 头，然后也是靠电，它已经没有走皮带了。淼明知道啦，走电的那些只要是需要电来操控它的那些配件都不会便宜 ，OK。我们讲 Pills 都是超过4000了 ，OK。这里 Aircon Compressor， 淼明应该有噩梦啊。What year this car？ 我忘记了，我的 diagnostic 的 report 我还没有 share 出来，明天我 share 出来 ，OK。明天我会 share 出来，我忘记是多少年了，因为我进原装机肯定有写年份了 ，OK。我跟他讲，哎，这里应该最好吃的东西啊 ，OK。所谓我们的修车讲最好吃就是方便我们拆 ，OK， 看在上面直接看到它了，可是要拆它哦，拆了超半天，OK， 因为螺丝太难进了，而且它全部都是用那个 E-box 的螺丝哦，很难拆啊，然后又窄，然后你必须要趴在车上拆，因为超跑嘛，超跑设计你要趴在车上拆，腰酸骨痛 ，OK， 来。然后这是它小小的 battery 啦，这小小的 battery 就是它的 battery， 主要是 start 车罢了的。OK， 接下来就是要跟大家讲了，重点来了，就是这个，其实我觉得宝马的这个电车，它是蛮亲民的。所谓的亲民有一个好处，就是它这个东西，它的 hybrid battery，OK， 虽然这辆车不是 hybrid battery 坏，我不打算拆，因为这个 hybrid battery 没有坏。然后这个 hybrid battery 是蛮亲民的，这么我这样子讲，因为它的 battery 还便宜过Toyota ，OK。所谓的我讲一个 block 啦，它里面有6个 block，OK， 有6个，就是上面3个一排，下面3个一排 ，OK。然后这个6个 block， 一个 block 很便宜，还便宜过Toyota，大家可以猜一下 ，OK， 大家可以猜一下。这个不是啦，主要是我觉得这辆是福利波的，一般这样子的。都是在日本，如果我没有错的话啦，因为种海水肯定会这样子，或者是在冰城的都会有这样子 ，OK， 都会有这样子，因为靠近海嘛 ，OK， 靠近海会氧化 ，OK， 然后这个就是它的 hybrid battery，OK， 你可以看到够力长 ，OK， 差不多半辆车身，然后前面3个，上面3个 block， 下面3个 block， 然后。你们可以猜一下多少钱 ？OK， 一个 block 多少钱？一个 block 多少钱？它不是海水，对，只要大家知道，尤其是冰城比较靠近海的，都会有这样子氧化
OK 是正常了 ，OK 是正常了。Pop 料啊，什么是 Pop 料难搞？大家可以猜一下这里 Heavy Battery，OK 的价钱，我一打听一下，喂，这样便宜了，我真的是吓到啊，真的可以买哦，这辆车不用怕 Heavy Battery 坏啊。其实就是拆这个，或者是大家有看过，就是 Sunny Coco 那辆 i8 也是有换过 battery 啊，其实是不贵的。OK， 这里 battery 不贵，这里 battery 真的不贵。你们可以拆，我给你们大家看一下，就是长得这样子，在下面啊，就是长得这样子，这样长 ，OK， 就是这样长。OK， 来，我看这边有人猜对没有？然后，如果你到这边，你觉得我的这个 live 不错，学到东西，帮我 share，OK，share to public 或者带你朋友进来 ，OK。现在又7点了，差不多哦。可是我必须要今天快点直播，明天我就要立刻装它的那个 AC/DC EME 哦，或者是这边给大家看哦，这个就是它的 engine， 所谓的应该是叫 1.6 啊 ，OK， 是 1.5 忘记了 V38 的 CC。然后其实它也是有压箱的，记得哦，很多人忘记保养这辆 i8 的压箱，以为只是靠 motor， 其实不是，后面是有 engine 有压箱了，就是后面啊，有 engine 有压箱了，它压箱是6度压，记得一定要换压油。我跟车主讲说，嘿，有压油了呗，这辆车每次都是换黑油罢了 ，OK， 不只是换黑油，一定要换满压油，因为这辆车有压箱了 ，OK， 10千啊，10千太贵了啦。真的是贵到离谱啊！10千多大都没有这样贵啊。OK， 我讲一个 block 的话了，然后这是它的黑油防油 nut， 然后这个就是它的压箱 ，OK， 这就是它的压箱，有 start stop motor，OK，BMW， 这个是 6F21，OK， 6F21， 哦，我就没有拆完了，就没有办法拆完给你们看，这个反正只是做这 service 罢了。Engine 压箱 ，OK，Engine。压箱，记得有压箱油要换 ，OK。其实它的压箱就是跟 Mini 差不多 ，OK，Mini Cooper 或者是 XE 差不多 ，OK。5000也很顶贵啊，我觉得超贵啊5000，所以我讲它很亲民，我自己都吓到 ，OK， 我自己都吓到。我所谓讲的是一个 block 啊，就是上面有3个，下面有3个，所以一共有6个 block，OK， 一共有6个 block， 它的一个 block 啊。没有超过2700块，是不是很便宜？而且不可能坏完6个的，一般上都坏2个或者3个。如果你真的是有钱的，你觉得这辆车值得价的，直接换完6个哦。我们算3000块一个比较容易算了，不然我头脑会 hang 哦。2000，我们讲算3000啊，其实一个才2700吧，3000乘6个才18,000哦，18,000这样长哦 ，OK， 而且你不可能会坏完，最多只能坏2到3个了，已经是。极限了啊 ，OK， 如果是 Heavy Battery 坏的话了，所以我觉得这辆车值得买 ，OK， 真的值得买，因为真的够亲民哦。我讲的是全新哦，不是你关的什么全新哦，还便宜过多大啊，便宜过 Honda， 虽然是宝马的 i8，i 里面应该是它已经是顶级了哦 ，OK， 都这样便宜 ，OK， 这个必须要给宝马一个 like 哦，帮我多一点 like， 给一下宝马。OK， 真的是好的要讲好 ，OK， 不好的要讲不好 ，OK。来，然后你可以看好了，真的是full carbon，400千，这样便宜又省油，去哪里找 ？OK，battery 坏也不用怕，2700块 ，OK，2700块，真的是我觉得满意了，以现在价钱真的是满意了。可是新车真的是亏到妈妈都不认得了。新车的话真的是亏到妈妈都不认得 ，POC one piece 90块啊！问题是那个你换那个是2手的，是没有用啦。我讲的是全新啊 ，OK， 90块这样便宜 ，OK， 砸水器吧是，砸水器吧是 ，OK， 来，我先放我的 stand 先，等一下我们就进去，关电话 ，OK， 来。要看 EME 了吗？我不懂啊，这样拆完了有没有？不然的话就明天我才破晓啊，OK， 给大家再看一眼，这是 i8， 我觉得是蛮帅的，又亲民，
价格又亲民，又有这样子的配置，真的是没有朋友啊 ！OK， 真的是没有朋友啊，这样便宜。OK， 来，帮我share多点，等下我就给你们看解剖 EME 或者是 ACDC 哦，解剖哦。OK， 我share一下宝马 group 一下啦，给我一点时间share一下宝马 group 哦。好的东西我们讲好 ，OK。因为这辆车其实，如果你想买辆超跑 ，OK， 给我选的话，我真的会选它 ，OK， 我真的会选它，因为其实价格真的不高 ，OK， 而且你可以开出去回头率肯定是180%啦 ，OK， 肯定是180%。虽然你驾宝马不会撞到同一辆车款，不会觉得你驾 C63，让你驾这 C200、C180这样子哦，不会哦，因为 i8 就是 i8，OK， 没有得一样哦，没有得一样哦。OK， 来，我share一下。OK， OK， 来，你们还有什么问题吗？到这边，不然我就要进去 office 哦。我进去 office 的话，就没有办法再出来哦，因为现在已经其实是蛮夜了，是蛮暗了的 ，OK， 是蛮好像坐地上啊，是因为我必须要把它的 cross member 放下来 ，OK， 可能你们觉得，因为我要下那个 e-motor 嘛，然后我必须要把它放下来，然后我只能放 stand， 然后车 jack 上来，然后前面放整组下来，整组拆下来。OK， 然后我们就进去看 ACDC 来得及拆散吗？看来得及拆散吗？然后这边没有问题了啊。如果你们觉得我还有什么东西没有讲到，还是没有补充到了，还是有讲错了 ，sorry， 因为我这次真的是很即兴的开 live 哦，就是所谓的即兴就是我想到刚好猜到，我明天又必须要尽快装好那个 ACDC， 我直接开直播，我从来没有搞 ，OK， 我是直接讲了，可能会讲错还是什么，然后大家记得要提醒我一下。你有驾到这辆车吗？这辆车来的时候不能驾 ，OK， 都不能驾，已经杀不到我了。然后我有一个视频，找一个 pose 我来教大家讲放 N， 不要紧张，因为如果你紧张的话，你必须要先学会如何去 emergency 的时候要讲解决 ，OK， 就是要放 N 推去旁边先，或者是你要拖车也好，也要放 N 才能拖嘛 ，OK， 不然的话装不到。然后这辆车要装 baby tire 也是可以，是有点麻烦，然后emergency 东西还是要学一下啦 ，OK，emergency 东西还是要学一下。然后我们现在就进去看 ACDC。其实这辆车认识我的人的话，我之前有拍过 video 啦，最少我已经我拍了很多 video 啦，关于 i8 的改过啊，或者是有拍一个 video 给我自己公司的 video， 你们看回去我的 YouTube。OK，i8 是真的蛮好驾的 ，handling 又好 ，OK， 因为你看它的 steering rack 全部它的底盘 ，OK， 忘记讲买底盘哦。最后我讲一下底盘哦，这个也是必须要称赞一下宝马了 ，OK。你可以看它的设计，它这个真的是超跑里面蛮值得的，纯铝啊，全部都是铝啊，没有铁啊，这些全部都是铝的，不是铁的。所以说这辆车是偷轻版，整个 cross member 都是铝 ，OK， 都是铝，所以说又不会生锈。你看到这个好像有氧化这样子嘛，对不对？这个不会氧化 ，OK， 也不是铁，全部都是铝，然后真的是蛮值得的 ，OK， 蛮值得，这样子放下去给你们看 cross member 哦，是真的蛮值得的，真的蛮值得。这辆车又 carbon 车身 ，OK， 然后又再来就是全铝的 cross member， 操控又好又轻 ，OK， 操控好又轻，真的是超值，真的是超值。OK。我不好意思啊，我说一下你们 comment， 我看一下你们 comment。OK， 来，现在我们就进去 office 了，OK， 哎呀，剩的全部都是压箱啊，不要看了，看了都咸，看了都咸，全部都是压箱。刚来一个 Sarex， 然后一个Saga 也是刚刚来，不能动了 ，OK， 不能动了。OK。现在我们进去看 EME，
啊，你们也看到啊，这是多大的 ABS 泵，整螺啊，整螺 ，OK， 然后这些全部都是坏了的，所谓的90块了，我觉得是砸水去了，可是一般它的寿命我有设备去测试啊，寿命太低，顶不到半年3个月那些，一般上我就需要至少要1年啊，至少要1年，这些全部都是坏了，至少要1年我才会卖出来给大家，不然的话真的浪费钱了，90块便宜都没有用 ，OK， 等一下开不到3个月就亮灯了。OK， 来，现在就是讲 EME， 今天的直播可能会长一点点，因为还有一个 EME。OK， 现在我们就下去一点，我就靠近一点，这样子直接直播。OK， 这就是它的 EME 电板。OK， 我收起来先。你们看到的是这样子一坨 ，OK， 这样子一坨，这个就是它的那个总插头 ，OK， 总插头，然后有4个，然后一个2，这些全部都是，你看它其实它设计是蛮精密的，怪不得100千哦，对不对？怪不得100千哦，对不对 ？OK， 然后它的 IGTB 啊，竟然没有拆，因为放工了 ，IGTB 全部在这里。OK， 顺便给大家看一下，这个就是它的 EME， 就是差不多这样大力，其实比 X5 还小力一点啦 ，X5 都过100千了，这个肯定要，而且是 i series i8 啊。OK， 你们可以变 screen 啊，因为你要看到这个 EME， 而且我们去维修它，机会少之又少 ，OK， 机会少之又少。你们可以看一下OK， 这个是 X5 的 IGTB， 看起来感觉上是好像一样哦。OK，IGTB 看起来感觉好像一样哦，我希望是一样啊，这样子我就可以修了啊。OK。这个就是 IGTB， 可是这个是 X5 啦。你们早一次看我直播，我修那个 X5 的 EME， 就是这个 ACDC， 看起来好像是一样的。OK， 这个是让我最还好是一样啦，这样子这个车修起来就不会太离谱的贵。OK， 可是它的那些 heater 的全部都蛮贵的。OK， 都那 heater 模都5000多。OK，heater 模都5000多。然后 compressor 我估计我没去查到 compressor 价钱啊，我估计应该都是因为 X5 比较新一点的都是7000多8000了嘛 ，OK， 或者过万了嘛，都是跑不到这个价钱，都是这样子的价钱。对，先把它收起来先。OK， 我顺便看大家的 comment 一下，现在肚子真的是饿了，老板娘应该半个小时前已经问我吃什么了，问我吃什么了。现在还有作业班啊，其实不是作业班啊，刚好我必须要先直播 ，OK， 我必须要先直播，不然明天的话我就必须要把它装上去了，我来不及直播，我就还有一点点时间，我就直播，然后顺便跟大家 say 个 hi，OK， 太久没有见了，然后顺便开业一点哦 ，OK， 迟一点，因为我拆下来的时候差不多5点，接近6点了，接近6点了。OK， 我看一下你们 comment， 然后至于大家有什么产品上面的，你们可以直接 PM 我，或者是有我的 WhatsApp 的直接 WhatsApp 我，或者直接 Messenger 我是最简单的。因为刚刚也是有一个，他是在东马那里的，他跟我拿了那个6杆，可是因为东马必须要走海运，然后又要便宜的话只能走海运嘛，然后他们的运输的时间有点长，然后现在弄部件的爬色，或者是那爬色坏了，我也不懂啦，这样久了，然后有点麻烦，你要return又麻烦，不如你直接 WhatsApp 我，更加简单。OK， 你用 Shopee Lazada platform， 我也没有办法帮你去去跟他理论哦，他就跟你讲部件或者是坏掉，然后就等refund或者是什么又等 ，OK 很麻烦。至少 Best Express 我可以直接立刻马上问他
每一个的那个 branch 到底现在情况是怎样 ？OK， 可以不可以快一点 ？OK， 这样子我可以催一下，至少我还可以催一下哈。OK， 来，然后这个 ACDC 基本上就这样子，我希望明天能装，然后应该拜六来不及了啦，明天装上去，拜六要装，我估计阿江拆就拆1天半，装应该最少要2天到3天，应该要拜1、拜2，或者是甚至拜3才能刹车啊，甚至拜3才能刹车啊。我每次开直播就是有电话进来的，我也不懂干嘛 ，OK， 我也不懂干嘛，不开直播电话都不进来 ，OK， 然后我的直播到这边，然后大家应该都吃完晚餐，我现在也去吃晚餐，我没有办法，现在这样吃了才可以去吃晚餐。哎呀，然后还有一个这辆车的 i8， 忘记跟你们讲，就是这辆车不能用二手 ，OK， 因为它有 emo lock， 如果你去保养的话，分分钟会死机 ，OK， 或所谓的死机是你的车会死掉。然后因为二手的有它的自己的 emo， 不能只能修或者换全新，因为全新是没有脑了 ，OK， 不是没有脑哦，这个话题很好哦，不是没有脑啊，因为昨天我去换老板娘妈妈的车的 battery 哦，他讲这么那 alarm 不会响了，因为它完全没有电了嘛，不会响了。然后我换了 battery，这么还是不会响了，不会 detect 到我之前用锁匙开。正常来讲，你用锁匙开话有 alarm 话会响嘛。然后 battery 光的话，就是 battery 已经死去的话是没有我坐下来是没有记忆的哦，所以他不知道你有开过车门，他没有那个 alarm system 了。其实这辆车也是一样哦，以前的车可能你可以拿二手 ，OK 装上去，然后可以去 program 或者是去改掉它 ，OK 或者是cố定掉它。问题是现在新款的车基本上它已经是 safety lock 着它那个 emo 了，然后不让你去篡改或者是去 coding 去 program， 已经是有资料了，知道是这个东西这个 EMB 是属于这辆车的，有车身号码，所谓的车身号码就是你的 IC 类似啊 ，OK 你的 IC， 然后这个这种新款的都不能，你就是修像这样子修回去，或者你换全新的100天，我估计没有几个人愿意花 ，OK 没有几个人愿意花，然后再来今天最后总结一下，你买纯电车不只是靠一粒 battery 靠一粒摩托这样简单，其实是有很多配件的去辅助它。sensor 啊，你带它的有没有问题啊？然后 cooler 啊 ，water pump 啊，这些东西都是很多了，不是那么简单。OK， 讲是简单，这样帮我拆摩托下来。OK， 讲完了，拆了1天半。OK， 真的是拆了1天半，没有那么简单。OK， 我真的看不到你们的 comment 哦，我不懂这么我手机应该又 hang 了。OK， 然后我直播就到这里，我顺便看一下 comment 有什么没有回答到了。OK， 我的直播就到这里。OK， 谢谢大家的 share、like 还有分享，thank you。